还有咱们这个210型饲料快递机，加工一些物料给咱们这个山东德州大哥寄过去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咱们分别用这三台机给大家做一个演示，大家可以从这个视频中看到这个更直观的效果。好，现在我们准备开机试机。现在咱们把这个机器调到一个短档位，用咱这个干秸秆加工一些，大家看看这个效果怎么样。好，准备开机试机。这是咱们那个干秸秆炸肉后的效果，待会儿配合咱们那个玉米做一些颗粒给大哥邮寄过去。来，大家看这个加工这个草粉的效果怎么样。看一下这个效果，非常的碎，跟面一样。接下来咱们用这两种物料拌一些玉米，咱们做成颗粒给咱们这个山东德州大哥寄过去，让这个大哥试一下看这几种料喂养效果怎么样，期待大哥的一个反馈。这是咱们准备好的一些玉米，这个玉米中含有12%左右的水分，所以说咱们这个物料中就不用加水了。咱们现在把这个加工后的草粉和这个炸肉后的这个秸秆放进去搅拌，直接来咱们这个颗粒机面前加工颗粒。大家看一下，今天咱们用这个210型饲料快递机，里面很干净的。短短的几十秒，这个整门颗粒已经加工完了。看这个加工后的颗粒效果，待会儿咱们这个找个透明的袋子给咱们这个大哥发快递发过去，让大哥看下这个效果怎么样。玉米加草粉加炸肉后的秸秆，效果就这样子，热气腾腾的，